今年的广州滴滴专车有多卷？我来告诉大家一个数据啊，从今年开年的2月份到现在的6月份，总共招募个人代车加盟的司机啊，这里大家记住，个人代车加盟的司机，在我的统计范围内之内呢，差不多有800个司机了。而且今年更卷的是，很多舒适的司机啊，开专车的司机卖掉自己的老款的比亚迪汉啊，开始卷商务。今年的商务个人代车加盟招入进去的都有100多台了。所以说，今年的广州的专车商务都是超级卷的。6月份6月6号招募了一波专车司机认证，然后紧接着6月13号又有一波专车司机的认证。基本上人家买好车带好车排队的人都不用排队啊，最快的就是上午绑定账号啊，点报名，下午就收到邀约了。今年的状态就是这样。广州现在专车的司机到底一天能跑多少钱啊？大部分的专车司机的收入是多少？我说80%的司机哈，那20%很拼的那种司机我不说，那80%的专车司机基本上每个月的流水在12000至15000，而且这种12000到15000的流水都还要基本上你就要保持一个什么状态呢？可能一个月我至少要跑个26天、27天的车啊，还不能经常休息，每天固定出车时长啊，你才能达到12000至15000啊。这个是80%的专车司机的流水，那剩下的20%就是你们所谓在网络上看到的哈，每天破千800-900一天啊，那种你看看就知道了。它不管是出车时长还是跑车时长，还有一种状态，连轴转的状态啊，就像一个机器了。你看着它16个小时、18个小时，你加上它充电、出门一些准备，你算起来，它基本上就太恐怖了啊！所以说，跑车这种方式是不健康的，也不要去看这些人这样去跑，你就跟着进来跑。有些人的身体他确实倍儿棒啊，适合开车，大部分人的身体是接受不了那样的。那种机械化式的跑车是不可取的啊！即使你现在生活困难啊，很多人在后台说，建国同学，我现在我也跟你处境一样，我欠一屁股债，我现在也想来跑网约车，看看能不能缓解我的债务，缓解不了啊！你现在你专车能到手1万块钱，你的流水至少要跑到17000、18000，流水跑到17000、18000，什么概念吗？你每天的流水必须稳定在600-700的状态，这个600-700是很难破的，很难挣的，看着简单。今年的广州商务为什么也会这么卷？后台私信呢，建国同学，今年的商务是不是很好干啊？我想入商务啊，我都没跑过专车啊，我就想直接干商务，上商务，买商务车。我跟大家解释一下，今年为什么商务车也这么卷，这么多人去换商务去招募。第一，平台今年对商务的招募是放开的，主要的方面是什么？换商务的这批人，大部分7-8成的人是跑专车的，卷不动了。但是呢，他不是卷不动，他是有专车经验的，会跑专车的，然后又想换了，自己的汉又老了，像我们这种20款的老款的汉呢，也只有1-2年的时间在平台是吧？那我就提前换了，我就换个商务继续干啊，这个是老司机才会这样做的，换个商务继续干，而不是商务好干啊。他们的目的就是什么呢？我要换车，我不可能再换汉了。那我就换商务，商务现在也个人认证也可以认证啊。D9呢，今年的20款老款它又便宜20多是吧？26-27就可以拿下来了。那很多人觉得反正都是贷款，我多几万块钱了，对不对啊？但是我又可以做专车，因为它是专车账号，可以直接拿 D9和蓝图这2款车都可以直接绑成专车账号，我接着专车的单，另外再做其他的平台的一些小单啊什么的啊，补充一下。我的月供也只有5000多，对不对？都好过你租一台舒适，很多人是这样的想法，而不是说商务好干啊。现在商务你这种状态下，你即使给你1000块钱一天，你是租车的话，你除掉租金和充电啊一些开支除下来的话，你跑3万块钱一个月，你到手最多也就14000、15000，顶天了，而且是天天破千的状态。看着别人做破千很好破啊，就网络上看着你就头脑发热了，千万不要这样子。现在的网约车一年比一年难做，你们看到的假象就是因为比如说做专车的人多了，
做商务的人多了，就是因为专车卷不动了，很多老司机就选择2只脚踩。我即使认证了商务，我也会开通我的全部开关啊。商务有向下听带开关，我接了商务单上机场，那我在机场的时候，我不想跟你商务的等太久，对吧？我向下点一个舒适的，我可以接舒适单，而且商务在机场，你点开舒适单的话，就是专车单，它会优先于你专车排队队列的司机啊。就正常你专车可能上去要5-6个小时，那它是商务车，它点开了向下听单，那派一个舒适单，即使便宜一点点，它也快过你专车普通的啊几个小时，我提前几个小时下去啊，很多人这样玩的。然后呢，商务车现在都是纯电的哈，又不是油车，所以说为什么会集中卷那么多商务哈？让你看到的、吸引你的，永远是他为了做一些流量让你看到包括很多人问啊，建国同学为什么现在拍这种视频的很少？其实我现在就是打酱油的，我一天的流水，我有时候出来就是挂时长，保一个账号啊，我也不想为了高流水吸引更多人，但是也有人找我租车，也有人找我买车、二手车，我都在做这些业务。其实我现在转换成我的主要业务就是其实给群里面的兄弟淘一些二手车、二手的汉租车其实业务都是放在其次的，很少人找我租车。所以这个行业大家要谨慎入行越是让你看到天天破千、热血沸腾的一些作品，你理性的看待一下，这个行业永远都是过渡，永远都是养家糊口，别指望着在这个行业里面还你的债，几十万的债、上百万的债，不可能啊！感谢大家的观看，记得点赞加关注，记得点赞关注哦。